嗨，弟子小伙伴，今天要来介绍的是亲近佛罗伦斯饭店介绍篇。距离亲近农场、小瑞士花园只要2到8分钟的车程时间。山庄前还有凉亭、躺椅可以休息、喝咖啡聊天。我们住的是君士坦丁堡洛可可古典楼钟楼四人房，房间是采楼钟楼的设计，整体楼高非常足够，不会有压迫感哦。二楼也有床铺、电视、梳妆台等。往楼下望去，可以看到大片落地窗、采光加。一楼还有沙发哦。浴室非常的宽敞，还有干湿分离及浴缸。入住时会提供点心跟入住礼哦。房间内可以携带宠物，但是不能上床铺。刚好我家虾哥也不能跟我睡，我怕把他压扁了。从阳台望出去就是群山环绕的景象，还能听到鸟鸣声。官网订房还赠送香石 DIY 的活动，喜欢清静或是高海拔住宿的朋友赶快订起来吧。更多美食相关介绍我会分成下集介绍给大家咯。如果喜欢我的介绍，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栗子小伙伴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